今仔大家介绍基丁的水吼，基丁的水就是一定爱徛起来到这个炮台遮，吼，旗津炮台、旗津灯塔遮，靠下都看到基丁的整个美，吼，听到海的声、海浪的声音，啊，看到遮遮侪人，为什么拢起来遮基丁？我呢，一只炮台，旗津炮台，说一个。你个知影遮个水吼，逐只人拢起来，啊，看这夕阳，吼、哦，所以话，逐只人拢来基丁，基丁其实是比垦丁搁较水，比小琉球搁较水，所以你若无来，你毋知影讲基丁个水，啊，基丁除了有足侪海产好食，吼、哦，还、啊、有这个赤肉鸡，吼、哦，不一样的赤肉鸡嘛，足有名。啊，基丁遮海产有万二甲万三吼，迄、哦、一盘啦拢100块尔，很便宜。待会一定爱来基丁试者吼。你看，听着海鹰的声，看着大船要出港，看着大船要离港，这个是高雄的水。拜拜。